年在哪里过？年在这儿过。年在这儿过，不挪地方来。不一定。哎，我这筷子呢？我这吃了半天，我还没筷子呢。要筷子？不要筷子。两个半天我吃饭，我跟人连筷子都没拿。回安康啊，回看安康太冷了呀，安康有点冷。我要是不嫌冷的话，那个我那会儿我就是打算在安康过年了。那个腌制萝卜干都是好吃。你也腌着？我不会耶，这咋腌的？我自己做的嘛，对自己做的。我刚是自己做的，做了还几个嘞？馅饼，我是吃的第一个。你第一个？我吃的是第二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一共才做了5个。还有一个那个饼没馅儿。炸肉了，不是说再冷也比河北暖和，那倒是，比着河北暖和啊。因为这个大姐给的这个自己腌的这萝卜干，自己腌这萝卜干都是好吃。他们树上腌的那萝卜，挂的那萝卜干，晒干了，他们都自己腌。哥姐们，咱点一点啊，咱点一下。昨儿剩白菜。你们也可以自己做一些吃，不会做以后到时候看看学学，我们也做。你这前后都是那什么。我再吃一个剩下。这不都是我自己做的吗？你吃吧，你吃饱了为止啊，我这够了。够了慢慢吃。想吃弄的。自己蒸馒头啊，我没有锅蒸，我要是一蒸馒头吧，我只能挨咋蹬着嘞。我开着。你也把它黑，开的。我自己蒸，我一锅也就是蒸4、5个。我就是那个，因为我没有蒸馒头的锅，我就用那个大烧那个篦子，然后蒸一锅蒸4、5个，值不当的，还不如我烙个馅饼好吃呢。好吃不？啊，烫啊，生干干。萝卜干自己不会腌，挺简单的。我不会呀，我这他们那绳上都挂满了，他们都挂满了，我不会弄。俺头几块买一下，我也。然后人家这个大姐自个儿腌的这个萝卜干，确实是挺好吃的。我不会弄，这咋弄哎？我光会吃。我做这个我会。不许乱跑。咱能不能帮我把赞往上冲一下，家人们？现在快7点了，6点44分了。没有亮灯牌的，给虎哥虎嫂亮个灯牌。安康也腌萝卜干，我不会腌，我没学会腌呢。我刚跟他们学会晒萝卜干嘞。对，我刚自己做的馅饼，自己做的馅饼。
有没有腌萝卜的秘方？没有人秘方。你吃8张饼，我就2灯泡。我一共才做了5个饼，你让我吃8张饼，我让谁偷笑？还吃8张饼。这萝卜多少钱一斤？萝卜多少钱？几毛钱？大萝卜卖的多几毛钱？ 5、6毛钱，6、7毛钱。那红皮萝卜贵吧？一样的。一样啊。吃个馅饼2手油。那吃啥？那个脏。黄哥张斌之战。吃了2个馅饼就吃饱了，吃香了，吃香了，确实是香。我好长时间不吃馅饼，我出来这么长时间，我还第一次自己做馅饼。哎呀，还打嗝了，你还。做馅饼还是我第一次做，别的时候我都是做个烧饼，做个饼，馅饼我还是第一次在外边自己做，所以说吃着很香很香的。那么咱帮我戳一下啊。熬小米粥，我也是好长时间不熬小米粥了。油炸面糊也行啊，没吃过油炸面糊，我不会做油炸面糊。